这个呢，就是我们今天的珍稀限定食材。好通通啊！因为它就是鸡肉的味道，反而会比较香，好吃，对不对？嗯。哎，那大的很香哎，对，是香的，而且我刚刚吃，它还有一点那种不汁的感觉，是它外面还有点脆。这个呢，就是我们今天的珍稀限定食材。好通通啊！我们这个一般来讲，我们这边叫回卡花角。一般来讲，台湾比较容易攻击的是这种黑腹的。哎呦，这个是我们一般我们称为黄尾或是辣卡回卡。对，回卡。回卡它的中文的讲法叫黄角虎头。哦，黄角虎头。其实它的角的末端是黄色。对对对对。有看到。反而它的杀伤力会比这个强，只是它比较不容易说攻击人。对。我们上来这边看这个是要。不会要吃。我们要来吃。这个舞动哎，在家传统的食疗里面呢，我们会有一个就是药谱，我们会把它弄成一个像蜂蜜酒这个样子。我来分配一下下任务，好不好？这个怎么分配？好，我可以先。今天呢，没关系，听我，我来分配。今天任务呢，我们就由曹大哥一个人来处理。我会先放一些米酒在里面，等一下就让蜂自己跑到米酒里面进去。一方面它会有趋光性，另外就是它因为它会有攻，用它会攻击的原理，对对对对，让光它先跑这边，对，真的它往光跑，它就往光的地方跑，对对对对对对，这边比较少，那我们就打开再把这个酒再给它塞进去，要检查一下洞口，我们现在还有没有？对对对对对对，没有没有，这个没关系。哇，好紧张！我人生中第一次离虎头蜂摸这么近，对。哇，这个摸好了，可以了。等会要给它敲一下。我这边先用绳子给它绑。真的，他们有一些自己已经飞进去了。这方法其实好像蛮聪明。然后这个要戴手套去拍，不要直接。对对，你不要直接拍，直接拍就会被咬到。对对对，交给你。有没有？有没有？我们给它拍进去。对。虎头蜂进去酒的作用是让它喝醉吗？喝醉是原因之一，在就是它的毒液，它毒液直接会释放出来。对对对对对，它毒液直接释放在酒里面。对对对，因为它进到酒里面以后，酒其实对这些蜂类来讲是刺激性的物质，对对对，所以它会直接释放。对，以酒攻毒，以酒引毒啊，对，振翅的声音。对。When I feel that way, I'm on the way to a brighter day. I like what I see.这个呢，就是曹大哥的私房菜，平时完全吃不到，就是要有特殊机会的。我们让曹大哥来介绍一下这个虎头蜂鸡汤。好，一般来讲真的是限定，好，一定是要有刚好有蜂，有抓到有蜂，才有机会泡酒，才有机会给大家分享。那这道汤它喝起来有什么特色啊？你说我们当我们加了虎头蜂之后，其实喝的话，我个人认为就是活血，哎，血液循环比较好。来喝，好新奇哦，这是我第一次看到这样的。啊，就是吃到它的甜味，就米酒的甜味。正常的米酒鸡汤，哎。蛋，哎，这蛋就一般很常见啊，这餐桌上很常见，菜包能嘛？哦，哎，对，好，这个就只是个菜包能，你先吃看看。终于有正常一点的蛋，哎，奇怪，怎么会有眼睛啊？怎么会有眼睛？没有眼睛，有眼睛，没有眼睛啊！你想象是谁啊？有啦，你看，这是蜂的幼虫。哎哎哎，蜂蛹吗？蜂 baby。有幼虫，也有蛹。有眼睛。这个蛹是我们比较容易吸收的那种蛋白质。哦，是我有点紧张。你一般我们的肉类更容易吸收。对，我真的有点紧张。其实它是非常优质的蛋白，因为台湾可能还比较少，但是其实国外的话已经慢慢开始，我们有一些吃虫的习惯。嗯。就它有点怕怕的，咀嚼久之后发现好像没这么恐怖哎，跟那个鸡油一样，鸡油，对，鸡胡辣，鸡胡辣，对对对，鸡胡辣，你咬爆以后就是鸡脖的香味，因为它就是鸡脖的味道，反而会比较香，对对对，嗯，哎，那大的很香哎，对，是香的，而且我刚刚吃它还有一点那种不汁的感觉，是，它外面还有一点脆，但是它里面没有像那个我说的那个大只虫里面那么。对，它口感跟蛋其实很像哎，它是接近，一块一块的。